大家好，我是猪猪，今天出来赶海了，我们去下面找一找货。哇，这边有一条，哇，这条怎么回事？感觉你看还有点活，这个鳃它还会动几下，刚才我都有看到它动。 但这条还是可以带走的哦，它还是很新鲜的，被我发现到了。哦，断下去马上就跳了起来。哦，刚才路过这边有点动静的感觉，啊，我也不确定。有没有？哇，这边好像是有一条。哎。 哇，它自己游进来了，你看，这条你看，这条是黑钓还可以的。喂，还想跑，再不敢，我不敢拿太上去给大家看了，只能这样子隔着抄网看了。我放进桶里。不管了，我要下去了。它这个是斜斜的坡。 我只要不要踩太下面就是了。哦，突然间有点想唱那首什么歌来着？歌词是什么？什么？啊！这个，哇塞！哇！我要时刻准备着抓鱼的状态。 手套要戴上。喂，这是什么？就是那个电线丝。我把这两样拉进起来走。今天实在太热了。 晒了我有点快受不了，太小了吧？估计这边应该也没什么货吧？太小了，哼，跑了。 这边有一只，嚯，还挺凶的样子，你看。我把石块搬开，看你往哪跑。哇，这一只还是母蟹，这只还可以。 实在没啥货，算了，换一个地方吧。来这沙滩这边找了也是没有什么货，现在准备回去了。走吧。